是在旧金山湾区呢，是启动了就地庇护令，现在甚至还要决定呢，是关闭优胜美地国家公园，来防止疫情扩大。曾经名列美国民众最喜欢的国家公园之一，优胜美地国家公园也因地方卫生部门的要求而关闭，成为了全美第一座完全关闭的国家公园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公园内的餐厅和饭店也同时关闭。虽然游客收到的消息是将在3月31号重新开放，但实际日期还是要等待国家公园管理局的指示。且受新冠病毒肺炎的疫情影响，不止暂停开放电影院、歌剧院以及主题乐园等娱乐场所。有鉴于大部分的国家公园在疫情开始初期仍然开放，并且成为不少民众过去一周以来出门游玩的主要目的地，恐怕会成为防疫缺口。因此，国家公园管理局决定将有系统的关闭多个国家公园，包括死亡谷国家公园和约书亚树国家公园等地的游客中心和设施，以保护游客和员工，降低接触传染病毒的风险。东森新闻团队在优胜美地的综合报道。